各位媒体朋友，大家早。那今天呢，全国各地的天气都很不错哦。那我们我已经刚刚已经都投过票了。那我也希望我们的我们大家都可以踊跃出来投票哦。那民主国家的公民可以用手中的一票哈、哦，来决定国家未来的前途哦。所以我还在这里要呼吁大家，赶快出来投票。记得，这是我们公民的权利，也是我们公民的义务。好，谢谢，谢谢大家。哦，要记得带身份证。印章，还有投票。还有印章。还有投票章。好，谢谢。